这个皇后不一般，信用刷爆姐姐来买单，任你甄嬛把我参，但有人却替我挡这关。若是姐姐在的话，她一定会相信臣妾是清白的。此刻的皇上一脸嫌弃，朕的纯元是那么冰清玉洁，反而他的妹妹却大跌眼镜。虽然甄嬛有惊无险躲过了滴血认亲，但瓜六却依然抓住此事不放。即便孩子没有问题，也不代表他们清白。他还让靖白师太出面作证，揭露他们两人鲜为人知的丑闻。而靖白说经常看到两人秉烛夜谈，还导致了甘露寺的燃油费严重超支。突然此时叶澜依赶到现场，他说靖白所有供词都是歪曲事实，因为他请来甘露寺的主持莫言师太，主持刚来景仁宫就开始关心甄嬛，他连忙询问冻疮的事可否医治，简单的一句话就拉近了他们的关系。而皇上闻听此言，立刻变得心疼起来。当主持看到皇上的表情变化后，他痛心地表示我佛慈悲，可是靖白却是那地狱的魔鬼，不但指使甄嬛做苦力，还罚他在冰冷的河水里清洗衣服，以至于让甄嬛的嫩手长满了冻疮。一旦出现代工，靖白就拳脚相加，甚至还诬陷甄嬛偷盗，将他赶出了寺庙。如若不是温太医常去探望，懿贵妃可能现在都不在这里了。懿贵妃若真与温太医有私，大可一走了之。凌云峰那种地方偏僻难行，常有狸猫出没伤人，何必守在那里吃苦？想必大多数人都会相信主持。总之，寺庙领导的话比靖白更有可信度。而观察细微的玲珑却看透皇上心思，接着他见风使舵地把枪口指向了靖白。他说靖白这个尼姑六根不净，不仅胡说八道，还故意给甄嬛造谣，希望皇上割掉他的口条以儆效尤。此话吓得靖白连忙向瓜六求助。很明显，他是受了对方的指使。或许玲珑故意用靖白引出瓜六，虽然他们都是皇后团伙的人，但瓜六曾利用哑药害过玲珑，造成他再也无法参加好声音的悲剧，所以皇后注定了以失败告终。随后甄嬛在不利的局面下瞬间逆转，刚才还信誓旦旦的证人纷纷倒戈，他们立刻将事情的真相公布于众。原来证人们都遭到了瓜六胁迫，可甄嬛却认为背后肯定有推手，单凭他们这些虾兵蟹将，根本就掀不起任何风浪。然而瓜六却难得聪明一回，他知道保住皇后就等于保住了家族，而他的理由则是嫉妒甄嬛被皇上独宠，所以他宁愿扛下所有也不会出卖皇后。其实明眼人都知道皇后才是主谋，只不过是没有确凿的证据而已。而皇后为了洗脱嫌疑并打消皇上疑虑，她故意看向甄嬛的二妹，羡慕地表示有个姐姐真好。然后她话锋一转，说姐姐若在尘世间，肯定会相信臣妾的清白。朕倒真希望你姐姐没有你这么个妹妹。话音刚落，宫女承认在验血的水中做了手脚，和皇后没有任何关系。当然皇上也会揣着明白装糊涂，因为皇后的家族是满清8大贵族之一。于是皇上以铁证如山为由，马上下旨将瓜六打入了天牢。关于本宫和双生子的流言已经太多，前不加责备，是觉得流言无稽，谁知一再宽纵，反而酿成今日大祸。可瓜六临走时还在警告温太医，其实他在告诉皇上此事要追查到底。温实初，只要你在他身边一天，你就一定会害死他，就睁着眼睁看着这一天。你的情谊本身就会害死别人。然而就是因为玲珑的这句话，却间接害死我们的白月光沈眉庄。温太医她自宫了。